从他一上任，我就苛黑他，我就说我要把柯文哲从神坛上请下来。新年快乐，心想不成，心里想什么最好不要成，否则我们台湾就糟了。从小到大，人家就我绰号王世坚、欧阿坚、王世坚、欧阿坚，所以我们可能是命中注定啊，命中注定他柯就是要被我签。柯师傅团队螺丝松啊，哪个是小丑嘛？这才是小丑吧？这是市长该做的吗？我只是执行监督凶一点嘛，他是被上升的时候。他才变得凶恶啊，那大概跟我一样啊，嘿，我是踏上质询台，我才变得凶恶。我相信市民在看到柯市长种种荒诞的行径，心里的愤怒会跟我是一样的，要求我跟林志先道歉。Never, over my dead body, 有这么扯的事情，该被检讨、该被调查的人，他们就闭嘴，点点。啊！你不敢亮出来，你就乖乖闪到一边去当太监。柯市长，你已经是我们现在我们台湾我们国家头号的祸害了。柯文哲最没资格讲什么网军啊，你是网军之父哎，这个就是柯文哲典型的网路现世报。我不相信一个毫无中心思想、没有核心价值的柯文哲。他敢引用这么正义凛然的话，基本上他就是一个灵魂迷失的家伙了，就是两个字 gay bye 嘛，他干脆搭渡轮去好了、啊。这些其实都不是值钱的东西，但是这个意境，哦，意境是很好的意境。我对市政准备研究很多了，那对柯文哲的话其实不必，信手拈来哦。我当天就要看这样有什么工具，我就送他什么。这是稻草人嘛？哦，不好意思，这个它掉下来了，照样办了，要不要？我们这个木马哦，是要我很精心。龙袍在哪里？送喜以后，好像放在我服务处。明明送的时候新新的嘛，哦，十天以后送来是有一点，哎，汗的味道。那当天他一进来，我是吓到嘛。啊！但是我也很有风度，我个人对你柯文哲没有什么私人恩怨，也没什么好和解的嘛。我头一次跟柯市长握手，握完手又哦，我想尿尿。是是，哦，小心死亡之握，我跟你讲。我走的道路一向都比较遥远、比较孤独的路啦。我就是打马、屠龙，现在抓宝。我监督他，又吃他的橘子。会拉肚子，所以我没有吃。即便跟前任分手，你也是把东西就是丢掉，没看到，顶多烧掉嘛。啊，怎么会说把前任的东西拿来拍卖？他们民众党有这么缺钱吗？那个叫哦，五个字的，真心换绝情。突然间说不拍卖了，戛然而止后，那我有点吓一跳，很。高兴看到说柯市长总算踩了刹车后。